家好，我是牛比特交易员，今天是12月27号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来继续给大家讲解关于大饼和以太的一个交易策略。那相信如果说看过我昨天的视频的人都知道，昨天在关于大饼的时候，当时是价格是大概是在4270和80左右的时候，但是给大家的建议是保持不动，就不减仓，但也不开心的仓位，就如果说没有仓位的就保持观看，那有仓位的之前呢，因为减了3成和5成仓位之后呢，剩下的仓位就继续保持持有就行了，那就等待。要么价格就涨到4450这个是附近上来，那就进行再减仓。那如果说价格没有涨到4450这个是上来呢，假设万一是跌下来了，我们就再补仓。这是我们昨天给到了大家的策略。那我们先来看，我们这种方法是可行的。昨天的价格没有上去，没有反弹，而是进一步下行。那进一步下行的时候，昨天给大家讲的是，如果说价格一旦跌到4150的时候，或4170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将我们之前的减仓的2成仓、3成仓位或5成仓位可以补回来，可以补回2成仓位或3成仓位补回来，这是给到大家的策略。那昨天最低呢就刷下来，刷到最低是去到大概是4163这个位置附近。如果说有挂单的，那基本上都成交了。那成交以后，昨天晚上刷下来以后呢，也是继续反弹了，反弹一点上来。虽然说目前反弹没有很强势，但是这段时间它就处于一个中期震荡。那目前昨天晚上的低位也是慢慢靠近这个区间震荡的一个相对低位。那我们这4小时图看一下，4小时图它昨天的价格也是靠近4小时图的200均线附近，也是靠近这条趋势线的价格附近，所以都是一个值得建仓的一个时机。另外一个呢，如果说当时是没有仓位或者是空仓的，那同样可以继续保持在4170这样一点仓位，然后价格如果说假设有再到4100呢，再补仓，这是昨天给的策略。那昨天到4170呢，我们是已经先将之前的出了3成或5成仓位呢，补了一半进去，之后呢，现在是回到8成或者是9成仓位。那如果说价格有再进一步去到4100呢，我们再补上1成仓位或补上2成仓位，那基本上就满了，那也相当于我们在高价位出了仓，其实就是一部分获利落袋。那补回来，我们在同样的价格的情况下呢，我们的币的数量进一步增加了，这才是我们操作的目的。既保守，但是也要继续保留，也要继续攻它。那今天我们看一下价格，昨天收的是长下影线的一个中阴线，价格没有止跌的一个迹象，但是价格呢已经慢慢靠近支撑位附近，到这个位置附近就是值得我们降仓的一个时机。那昨天降仓了，补上仓了，耐心持有。如果说空仓的，同样可以挂4170或者是4100这2个位置的一个降仓点。那等待的是接下来时间的一个反弹。反弹的话，同样是看到大概是4450这个是附近。这是关于大饼的一个今天交易的一个策略。那我们现在看一下以太呢，昨晚也同样是下行。那我们看一下天图，
烧的是一个长下影线的一个中阴线。那这个长下影线呢，它最终烧的时候呢，烧盘价呢是在大概是在2230这位置附近。这里有一点特别需要关注的是，它烧盘的时候呢，它价格是烧在这条日线图的一个30均线上方，30日均线上方。前期有1次、2次、3次有3次调整的时候都下穿过这条30日均线，但是没有一次烧盘的时候在这条均线下方。那昨天晚上也同样下穿完以后也是烧到这个均线上方。那我们看4小时图，4小时图它200均线它也是同样有几次下穿，然后又烧回去。昨天晚上呢也是下穿然后烧回去，也是烧回去。那昨天给的策略是前期仓位呢，留下了还有7成仓位，还有5成仓位呢继续保留，不开新仓也不追单，那保留，然后空仓呢就观看。那让大家挂的是大概是2200。这样的挂的是2200这个仓位，这个价位附近。那昨天晚上也成交了，还有另外一个是挂的是2150、2160这个位置的价位，那这个就没成交。那220的这个位置目前已经是成交了，那成交了就补上了，那就继续持有就行了。那空仓的也一样，同样可以在2200这个位置呢，今天再继续到了也继续可以建仓，到了一样可以建仓。那目前价格呢也是到了相对的一个区间低位附近。那接下来我们还是有机会看反弹。同样的，目前暂时不用担心它有出现大幅度下跌，或者是说出现单边式，目前只是维持一个震荡。那价格回到区间低位附近，那就会有机会反弹。那同样的是反弹，当价格反弹到大概是2320这个是附近的时候呢，减仓。同样是以之前的操作手法，减3成或减5成仓位，这个你自己定。这是关于今天这2个品种的一个分享，谢谢大家。